光河谷。我们刚才转了，这就是正门，是吧？买票应该是在这块儿，买票应该在这块儿。对面这楼建的漂亮。生态城，这个有点意思哈。如果我们下次来的话，就有机会就一定要玩一下这个卡丁车。这最快能开多少？能开到100吗？开到100。这是个泉吧，是个泉水吧，是吧？这水是从下面上来的。行，就先这样吧，是吧？我就不进去了，是吧？你们要想看里面的话呢，你们就在网上找有其他的人拍的这个里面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是吧？我这还有其他的事儿，后来再说。周六日来是不是人还多一点，热闹一点？卡丁车有机会我一定要看一下这个。行，就这意思。